我是王正中，高师大中文系毕业，来这边实习。我们中寮啊，山好水好。这是新来的老师崔格，来欢迎欢迎。靠腰啦，叫你们欢迎呢，不是欢送。就这条最熟没？现在开始，你就是一年一班的班导师，小伦老师交给你喽。乡下地方啦，孩子比较野，不要被吓到了。把灭火器放下。要不要？香烟是谁的？干你什么事？再说一遍，我大骂你好不好？你妈的，你大！全班的同学大概有一半以上都没办法再升学了。我必须要离开，强壮自己，却听见了改变我人生的一句话。老师，你会不会回来？放开出来！哎，你快出来！我知道大家现在很难过，还有同学离开我们了。老师，你到底什么时候才要回来？我好害怕。怕什么？我陪你们，我们一起来翻转他们的现况。我们只要多付出一点，哪怕只是改变一个学生，也值得。如果这是他们人生最后一张文凭的话，那我想当一个好老师。这是要演奏给你们心里面觉得最重要的人听。全心全力，全力以赴。我们要告诉大家，我们代表中寮没有被地震打倒。